我想邀请你坐上我的野摩托，我愿意带你喝酒吃肉再唱歌，我的野摩托虽然有颠簸。停停停，为什么我画出来是这样的呀，而你画画就投不出去呢？接下来我就教大家一招，我们选择这个第三个这个选框工具，然后将要画画的地方这样宽选出来，这个时候再去涂色，看就涂不出去了。你学会了吗？